天上漫洒着阳光，而空间却透起着凉意。展开希望的笑脸，却冻结在阳光之下。人有时是傻子，但在失去之后，他会变得聪明。该有所愿吧，但会怨谁呢？鸟儿并不时时在歌唱，睡梦中，它没有睁开眼睛。当人们把命运忘了的时候，它自由了；当它自由了的时候，它相信这就是命运。让我们去做一次快乐的郊游，把一切失望都留在那里，只把一些清新的花带回来。当你笑的时候，我却要流泪。我饱经苦楚，却掩在沉默之中。我们默默相对，我的心是否安详？你看不到我的泪。